档案管理，这个单元要为各位介绍的是 Linux Mint 的档案管理。在 Cinnamon 这个版本呢，它的档案管理员，我们点选在面板，好，档案辅助说明，关于，好，它的档案管理员我们称为 Nemo。好，我们先把它关闭。那左边呢是一些捷径，好，或称为书签。那右边呢是我们的资料夹，我们如果点选加目录，好，这是我们加目录可以看到的资料夹。如果选桌面，就是桌面的内容，好，还有文件，啊，图片。好，那我们先切回加目录。好，我们在其他的系统里面可以看到的一些操作方式，例如我要把一个档案复制或者是删除，好，方式都一样。好，你可以点选，按右键。可以做剪下、复制，或者是复制到什么地方，或者是丢进回收桶，或者删除都可以，还包括一些压缩的功能。好，如果是系统认得的副档名的话，它会跑出它可以开启的软体。好，例如这个是文件档，它可以开启，用文字编辑器开启。好，或者是你指定它用哪一个软体开启都可以。好，这是我们经常看到的一些操作。好，那如果说你要知道这个档案的属性的话，我们可以看这个属性的部分。好，它的权限是属于哪个使用者、哪个群组，好，能够读还是能够写，好，还只能够读。好，我们先关闭。好，这是有关于 Nemo 的一些档案操作。那右边这个书签呢，你可以自定。好，例如如果你没有下载这个东西的话，我们先把下载移除。好，下载常常我们会使用到。好，那如果书签里面没有的话，我们可以到书签，好，选择加入书签。那在加入书签之前呢，您必须先到您的资料夹，例如我这个下载，我快点两下。好，现在我已经进来下载的资料夹了。好，我可以把这个资料夹加到书签。好，可以看到了哈。我们再举一个例子。好，图片里面我有个桌布，好，我想把这个桌布也加到我书签里面，怎么做呢？好，记得先进去桌布，好，到书签，好，我们加入书签，好，这个时候在我的左侧书签或者是我的最爱就做了个捷径，好，叫书签，叫做桌布的，好，先把它删除，好，那下载呢保留，哈，蛮常会用到的，好，那看一下回收桶。好，回收桶呢，你可以点选或多选档案去做还原，好，或者是您确定它以后都不再使用了，就按清空，好，但是清空之前，请你再思考一下，是不是您做了正确的动作。好，那档案系统呢，这个部分呢，是有关于你整个作业系统可以看到的资料夹和档案，好，不建议你直接在这里面做操作，哈，那通常呢，你一般使用者。也无法做操作，例如我按滑鼠的右键，我只能做复制的动作，好，不能去做一些删除，好，或者是移动这几个比较关键的动作。好，那如果你要操作这个系统的话，这些档案系统的话，请你务必要按滑鼠的右键，好，以 root 身份开启，好，输入密码。好，我们这个例子是 NTPC。好，这个时候你会发现我们整个 Nemo 呢会出现一个红色的 bar。好，在这个时候您就有管理员的权限，您可以做任何的操作。好，例如我点这个 User，我按滑鼠的右键，你会发现它可以做任何的动作。所以呢，除非你对系统很熟，好，不建议你常常使用 root 权限去开启来做档案的操作。好，那如果对一般使用者的话，您更不要把所谓管理员的密码告诉他，那他就可以把我们的系统整个都删除掉，或者是毁掉。好，那我们把这个关闭。好，记得如果你要进行管理员的档案操作，按滑鼠的右键，好，以 root 身份开启。好，那在操作之前要先思考好你的动作。好。再来，我们可以看到有个书签叫最近开启，好，就是您最近使用的档案，好，在这边，好，那在这个单元先为各位介绍到这边。